印尼网红坡这个情况，谁看了能不发慌？我说你们还是抓紧处理一下吧。给各位衣食父母汇报印尼网红坡的最新情况了。这台漩涡在这里停了2天之后，终于是要开始工作了。之前有人不明白这台漩涡来这里干什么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。他来这里就是为了给这边坡钻孔的，而钻孔的目的是为了后续给下面浇灌水泥，防止滑坡。不过我看这钻头怎么好像被稀泥巴给糊住了，并且看这个情况，好像是每往下钻一点，就要将钻头提起来清理一下泥巴，这效率也没有我预想中的快啊！看来这烂泥地质还真是难搞。然而更难搞的还是当地这天气，一根桩还没打好呢，直接下起了瓢泼大雨。另外还有就是里面这个坡，真的是多看一眼都怕它随时有垮塌的风险。每到下雨，上面的黄泥夹着雨水就哗啦啦的往下流，这要是不想办法解决，恐怕是个大隐患。最后也是因为下暴雨的缘故，打桩计划也被迫搁置。今天虽然就断了1根，但效率比之前还是快。